4秒后抵达。2、1，抵达。台北报道。各位观众，我们现在呢发生了一起地震哦，我们可以感受到现在地震真的非常的大，而且呢，我们在台北的7楼的办公室哦，这个地震真的非常大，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摄影棚的灯已经越来越晃了，而且呢，现在全部呢这个整栋建筑物都是呈现左右摇晃，接着呢是上下摇晃了，而现在目前震央在哪里我们还不知道，因为现在地震也还没停下来。那现在呢地震有比较缓了，而在刚刚的13.1点的11分左右发生了规模非常大的地震哦。那呢，这一次的地震呢，其实我们可以感受到是呈现左右摇晃以及上下摇晃哦。所以民众如果现在在家里面看到了就是这一起新闻，以及有感受到地震的时候呢，一定要先找好就比较安全的地方来躲起来。那现在地震我们也可以发现哦，已经有比较和缓一点了。那我们可以看到摄影棚的吊灯哦，还是有一点摇晃的情况，而刚刚真的发生非常大的地震，而目前震央会是在哪里也不知道，因为呢就在刚刚11点多的时候呢，这个花莲呢发生了一起地震哦，那大概呢这个震央是在花莲，那规模呢也是大概3级左右啦。那接着呢，其实在昨天也有发生地震，那这一起地震会不会是因为花莲的那一起昨天的地震所产生的余震呢？待会我们会连线气象局来做最新的报告。那再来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就是现在我们的这个地震已经慢慢缓起来了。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地震的最速报哦，在今天的10月24号，在下午1点12分左右，东北地区发生。4级地震8秒后抵达。5、4、3、2、1，抵达。4级地震3秒后抵达。抵达。